行了，儿子，别玩了，别玩了。你看你眼睛都怎么样了？你看你眼睛，你看你鼻子，是不是啊？不要再玩了。哎呀，我的天，你眼睛怎么这样了？对呀、我可以给别了，我不给别了，给我手机吧，我手机吧。那咱去屋里看绘本吧，好不好？这个妈妈城啊，这什么玩意爬呀爬呀爬，然后这就有一个月亮，然后它亲了2个梨，这然后亲了2个3个蓝莓，这然后亲了5个草莓，这然后亲了5个橘子，然后亲了1个西瓜，它就是一个个的，孩子呀？就变成了一个大蝴蝶。因为这长完了。有的好了，打开一下，来，没，对，我们把这个草莓撒上面。你要吃哪一个？你要吃这个。哇哇！哇！真好吃啊！吃果酱。我吃。在头上呢。啊，拍你头上了，不好意思，对不起。挖了个手的东西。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回事啊？哎呦，你怎么？你是不是嗓子不舒服啊？嗓子有点不舒服，可能有点感冒了。要喝水吗？行，给我喝点吧。谢谢你。你别喝儿子的了，喝这个吧，都是700毫升大容量的。这杯子真不错呀。当然了，现在天气越来越热了，我特地买的是洗墩墩桶，方便出门随时补充水分。干杯！哎。是一个钥匙。钥匙。小科奇波呢？小科奇波。看平板看多了，眼睛有黑眼圈，知道吗？黑眼圈。有黑眼圈你还看吗？我得好好看。给他看吧。行，你看会儿吧。于静文，哎呀，儿子，你眼睛黑了呀？你眼睛怎么回事啊？怎么黑了呀？黑眼圈呀？不会是看平板看的吧？让爸爸给你看一下。眼睛怎么看呢？没事，爸爸给你拿好东西。有东西。吃吧，咬一口。异根已经消灭完了。以后还看不看平板了？就黑眼圈了，不能看了。对。黑
色的，为什么这对是白色的呢？这是用黑芝麻酱做的。可以这么做的。看，这里面是刺激。大胡子这么高，是这是南瓜。不是胡子是南瓜。对。呀，真棒！拜拜。我也想吃呢。给你这一个。好，谢谢。有点塞牙了，给我拿个牙签呗。就是牙吧。谢谢。宝贝呀，妈妈有点渴呀。我拿着去吧。行。谢谢你。然后给妈妈唱歌，摇篮曲吧。不说的来吃，这个能吃不会唱。王静，行，什么静？唱呀。我的王静。人类幼崽第一次逛动物园。出来，你看他看你了。热炒牦牛。马农。内心毫无波澜，甚至有点想睡觉。自己不叫我爸爸妈。出来玩了一天，鱼丸的皮肤还是润润的，幸亏提前给宝宝准备了这款小浣熊敏感保面霜，里面添加了仿生胎脂，能够补充水分，强化宝宝皮肤，在户外也不担心动不动就泛红了。快点去。哇，他过来了，给他打个招呼。